我出来做牛马就是为了赚钱，不用给我压力。打工不为钱，难道为了玩吗？别跟我谈理想，我的理想就是多赚钱，少生气。只要钱到位，我自己会劝我自己；只要钱到位，我自己会鞭策我自己。真金白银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钱到位，我自己都给自己加油。含钱才是对我这个牛马最大的诚意，拒绝钱以外的任何驱动力。